如果你的狗狗有心脏方面的问题，或者是那些容易患心脏问题的品种，这部作品你一定要认真看完并收藏起来。目前市面上大部分心脏问题的狗狗都是来源于先天性的遗传因素，例如小体型的泰迪、博美、比熊，这也是有先天性心脏问题最多的品种，只不过是发病的时间节点不同，上了年纪的更为常见。这也是为什么你家狗狗只要有咳喘的问题去检查，基本都是有心脏问题的原因。一般狗狗出现心脏问题会给你提示以下几个讯号。一般在激动或者是饮水后会出现时常咳嗽，特别是卡卡的咳的，时间长了平时也会持续的出现，特别是早上和晚上比较频繁。运动后会出现持续的呼吸急促和呼吸困难，甚至哈哈哈的大喘气，时间长了还会伴随着鸦鸣声。那如果是狗狗心脏问题严重的，会出现浑身发抖、走路瘫软无力，更有甚至会出现突然的倒地、舌头发紫、昏厥过去。有这种情况的狗狗，你一定记得随身携带速效救心丸。看到狗狗呼吸特别困难、明显的站立不稳、舌头发紫的时候，根据体重塞狗狗嘴里边几颗，直到狗狗恢复意识，能够起身行走时，再送往宠物院治疗。记得一定要去正规的宠物院。如果是那种无法给你讲解狗狗心脏问题的特性的，无法详细描述狗狗日常表现的，也无法做出临时的判断的，只是让你一味的做各种检查的，抱着狗狗赶紧换一家。能看到这的粉丝就可以看到整个视频的重点内容了。像狗狗有了心脏问题，一定要谨记5个不能：不能热，不能冷，不能累，不能惊吓，不能激动。另外还要谨记一个救命稻草，那就是党参。这也是所有中兽医给你配的所有方子里最重要的一环，但也要结合合理的搭配。所以你买的什么护心片，或者是所谓的宠物辅酶 Q10，一定要看里面的成分。像比较出名的就是大家用的比较多的新泰乐，它里面主要的成分就是党参，但是缺点就是太贵了，一盒要200多。你找中兽医配方的话，一个月也要1000多。为了帮助更多的毛孩子，我就给大家做了那个党参护心片里面不仅有党参、人参、茯苓等8种中草养心护心，和额外为了补充辅酶 Q10添加了猪心成分，也大大的提升了适口性，像毛孩子都是抢着吃。对于心脏问题 C7 以前的，都可以逐步的去替代匹莫本丹，并且可以完全替代新泰勒。像辅酶 Q10你也不用吃了，像一盒我也做到了100片。像目前有500多位家长的狗狗，特别有心脏问题的，都不同程度的得到了缓解和控制，甚至有的已经恢复了往日狗狗健康的状态。好的产品一定要记得需要一个好的指导和搭配。如果你家毛孩子也遇到了心脏问题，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立即咨询，或许你的狗狗因此能受益一生。